我们水库这么多，刚刚讲到102座，加起来不及人家加州的一个大水库，只有一半。Shasta 水库呢，容量有55亿立方公尺。那台湾的水库基本上我们有分大型、中型跟小型。嗯，超过1亿的就叫做大型水库了。嗯嗯。那我们最大的呢是曾文水库，是高达7亿。全球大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核心协力救地球》，我是郎祖筠。最近大家探讨的一部电影呢，就是我们的纪录片《从鸟瞰的方向来看，看见台湾》。那么台湾呢，从高空看下来是一个非常非常美丽，而且非常了不起的一个地方。我们除了呢地形美，我们除了台湾是个美丽的岛屿之外呢，事实上我们还是有天然资源的丰富的宝藏哦。但是像是水资源，我们每年哦大概有900公吨的降雨量，我们大部分却是用不到的。你知道为什么吗？是因为我们的高山太高了，然后我们的地形太陡急了，所以河流又短，造成了很多的这些水量事实上都流失了，没有办法流下来。我们当然会想办法盖了很多的水库，北中南到处都有水库。可是奇怪的是，这些水库渐渐都存不住水，甚至有些水库开始不能使用，变成了一个泥库了。怎么会这样？是我们的水库盖得不对吗？还是水土保持没有做好呢？还是呢水库盖错地方了？还是我们本身就不应该盖水库呢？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做一个台湾水库的总体检。好，来欢迎我们的地球守护者，欢迎我们的环保小精灵队。消费重环保，分类做得好，我们是环保小精灵。哦耶！今天的地球守护者是四位好友。赖宜存曾在课本上看到台湾水库所面临的问题，林雅璇曾与朋友一起到水库风景区游玩，戴佩云有时会担心喝的水不足，吕云轩觉得台湾的水库水质很清澈。今天面对水库与环境的主题，他们能够核心协力挑战成功吗？好，我先来问问看你们对台湾的水库有多少了解，比方说你说得出几个水库的名字呢？石门水库。好，那么雅璇呢？翡翠水库。哎，不错哦。来，德基水库。德基水库。好，佩云。乌山头水库。不错哎，还有人想到德基跟乌山头，这点就已经相当不错了。好，那你觉得水库对台湾重不重要？非常重要。嗯，非常重要。到底我们水库出了什么问题？这些部分就要请教我们今天的专家吴作任教授。您好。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吴作任，中央大学水文研究所副教授，拥有土木工程的背景，对于台湾的水文环境有着深入的研究哦。那这些问题啊，其实是这样，如果各位能够答对10分以上的话呢，就有机会让我们现在炎热的这个环境变成蓝天白云的舒爽。所以呢，第一个阶段是一个快问快答，每一题问完之后5秒钟思考的时间，每一题1分，好，可以吗？试试看咯。好，好，来，我们来进行第一个阶段。下列何者是台湾第一座水库？一、阿公地水库；二、乌山头水库；三、虎头皮水库。阿公地是讲最老的哦。阿公地啊，阿公地年代超老了。请作答，答案是阿公地水库，听起来就好老，对不对？好，请问对还是错？那个地名叫阿公殿，并不表示它就是阿公级的，事实上是虎头皮水库。不要以为叫阿公的就一定很老啊！好，来看看下一题。台湾三大水库分别是翡翠水库、石门水库和哪一座水库？一、曾文水库；二、德基水库；三、日月潭水库。这我觉得是曾文，对，我觉得是曾文，对。曾文，好，请作答。曾文水库，曾文水库对还是错呢？答对了。台湾的三大水库啊，排名前3名是曾文、翡翠，然后石门，这是三大水库，也是我们平常比较常听到的哦。好，我们再来看下一题。目前台湾主要供水水库有35座，供水量占全年总需水量的一25%，二50%。三75%。
其实很缺水，很缺水。好，温和热烈，答案是三，75%。75%对还是错呢？错了，事实上只占了25%啊。我们全年的蓄水量是179公吨，那我们的各个水库呢，总共承担了43亿公吨，所以事实上只占了25%。那我们可以依赖水库的供水只到25%，这数字算高吗？高不高英？一般正常的情况，人类居住的时候，事实上是不太需要水库的。所以呢，通常水库高到25%算是很高的。哦，以我们生活用水呢，基本上都是大气降雨，那大气降雨呢，基本上台湾的年平均降雨量大概是2.5公尺，就是大约是一层楼这么高。哇，对，很高哎。这个一层楼这么高呢，它其实是世界的大约2.5倍，就是说一般世界上大概就是有的平均降雨就1公尺而已。这听起来很多，但是呢，统计下来，这个每人每一年只能达到世界人平均可以取用的水量的1/7。哦，我们的降雨量是人家的2.5倍，可是我们能用的却是人家的1/7。对 ，What's wrong？ 台湾第一个很小，第二个呢，台湾因为造山运动的关系，它是一个很新生的一个地形，所以它很陡，很陡呢，这个地质条件又大部分都是土壤或者是沙土，是。这种土壤或沙土呢，其实对于建造水库是很不利的。当然可以试试看，说你在家后面挖一个坑，然后把水放进去，那这个水很容易就排掉了，就不见了，对，就不见了，都是共隙嘛，对。对，那再加上台湾的这个河川呢，就是波陡流急，所以水一下来就流掉了，那直接冲到海，就冲到海里面了。所以呢，这个剩下可以让水库用的也不多啊，所以呢，这是台湾我们目前的困境。那除了这之外呢？降雨也是一个问题。台湾的降雨量听起来是很多，到2.5公尺，但是呢，它分配却是很时间跟空间都不均匀。时间它大约是5月到10月，这6个月就是从梅雨开始一直到夏天结束、暑假结束这段时间水很多。可是呢，从这之后呢就没水了，而且呢，这降雨都集中在北部，可是我们的农作物却是主要在嘉南平原。啊，刚好相反，需要的地方没有，没有的地方有。对。伤脑筋的，你看看我们真的是先天不良了，后天又失调，怎么办呢？好，我们继续再来了解一下，总体检一下，来往下问下一题。台湾大中小水库合计102座，总容量约19亿吨，是美国加州 Shasta 水库的几倍？一1/2，二2倍，三5倍。应该是。请作答。1/2，1/2，只有人家的一半，对还是错呢？哇，居然答对了耶！没错，我们有102座水库啊，可是里面的这个水量居然只有人家 Shasta 的一半而已。你想，这样美国这个水库有多么的巨大啊？好，下一题。台湾每人每年平均分配到水库容量有83立方公尺，是日本人的1/3。英国人的1/2和美国人的1/10？一1/18，二1/36，三1/72。还是最大的，1/72。好，请作答。3/72。3/72，对还是错呢？错了，没那么惨了，但是虽不中亦不远矣啊，1/36。我们水库这么多，刚刚讲到102座，加起来不及人家加州的一个大水库，只有一半呢。Shasta 水库呢，容量有55亿立方公尺。那台湾的水库基本上我们有分大型、中型跟小型。超过1亿的就叫做大型水库了。那我们最大的呢是曾文水库，是高达7亿。可是人家是55亿，可是人家的这个加州的 Shasta 就55亿，但是如果跟中国的三峡比起来又差很多。那三峡有多大？三峡呢，我这边的数据是大约400亿立方公尺，将近400亿。对，可以把整个台湾丢进去都还有剩。所以呢，台湾的地形我们就知道它真的不太适合。来下一题。石门水库集水区土石坍塌面积高达854公顷，坍塌的主因为一台风侵袭，二山地开发，三地形陡峭，四以上皆是。答案是四，以上皆是。以上皆是，对还是错呢？
地质学家马挺英博士在石门水库建造之初，就曾经跟立法院报告过，因为这个地方的地质属于断层，上坡呢坡度太陡，水流湍急，容易冲刷大量的泥渣啊，造成淤积。但是我们还是盖了。好，来看看下一题。森文水库在哪一次天灾中损失了一半的有效蓄水量？一、921大地震；二、莫拉克风灾；三、纳利风灾。一或二，请作答。二，莫拉克台风，对还是错？答对了。这个88风灾啊，流入正文水库的土石量将近过去20年的总和。这座全台最大的增温水库，在那个时候的有效蓄水量只剩下1%。哇，你看好可怕哦！它的泥沙超过20年的总和，哎，你就知道，事实上这个人为的破坏其实是里面很重要的原因。好，我们再来看下一题。哪一座水库因上游过度开发，不到30年从水库变土库，为台湾最短命的水库？一、青草湖水库；二、阿公店水库；三、鲤鱼潭水库。鲤鱼潭在哪里？不知道。请作答。鲤鱼潭水库。三、鲤鱼潭水库，对还是错呢？答错了，事实上是青草湖水库。那我们这边也要请教一下，刚刚我们提到的，你看又是台风了，又是土石流了，又是淤积了，又是土库了，到底我们这个水库看起来真的不太妙哎。先看我们比较岌岌可危的水库，这几个呢，有包含有石门、曾文和南化。哎，三大水库前面就已经有两个了耶。对，问题就在这里哦，就是说台湾第一个有地震，地震的时候大家都可以想象到，就是土质就松软。OK。第二个呢，有台风，台风呢有两个作用，第一个作用是强降雨，所以它可以把刚刚松软的土就冲到水里面。这还不止这样子。台风来的时候会把树吹倒，树吹倒之后呢，就会一起就到水库里面。然后呢，在水面上就大家可以看到布满了浮木。然后呢，水库要取水的地方呢，就泥沙在夹带着一堆的树枝，对，树干，然后就卡住了。所以呢，机械设备也会受损，故障，然后排沙的设备也会受损。所以呢，这是台湾的水库要问题，要是可以解决，全世界水库都没问题。然后我们国内专家是不是可以一起来，包括跟公部门一起来合作，怎么样降低我们这个天然灾害造成的一些损伤，还有人为的问题，其实最重要。只要大家不要随随便便的开挖地下室啦，这个盗挖人家的这个领土国土啦什么的，我想这个问题会减少很多的。好，现在我来看看各位，你们的分数在这个阶段只拿到了4分，离蓝天白云还有一点距离，但是你们有加分的机会，有没有问题要趁现在赶快把握，要问我们的吴教授。好，来佩云，像现在气候变迁比较严重嘛，那这样对水库有什么影响吗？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在这过去的100年，我们的降雨量大概增加了25公分。那不错啊。但是问题就是说，你降雨的天数也减少了，天数减少，降雨量又增加，那表示强降雨的机会变大，那另外不降雨的时间也就拉长。所谓的强降雨就是说可能是台风带来的水量，豪雨带来的水量。对对对，那这对水库来造成的影响就是说淤积会变得更严重，然后这个浮木会变得更多，水库运作会更困难。另外一个还有一个很蛮有趣的一个现象，就是说台湾过去20年会有一次很强的干旱，很强的淹水，这算是正常的。但是100年之后呢，我们的这个时间已经缩短到各10年，所以各位应该比较容易在有生当中就经历到大概10次左右的干旱跟这个淹水的状况。就本来是像您刚刚讲的要20年一次，它现在九年就来一次，一下就干到不行，一下就是淹到不行。是的。问题问出来了，这个问题好不好？这问题非常好。要不要给分？好，加分了。我们接下来要看这段 VCR。事实上，我们要做呢几个水库的总体检，来看看现在的现状。然后跟大家讲哦，这个影片题里面，影片跟答案都在里面，所以要仔细的看。回来之后呢，题目问完以后有10秒钟思考的时间，到时候手写板把它写下来。答对一题有2分哦。好，我们来看看3个水库都在失水，怎么办呢？2004年艾丽台风侵袭，当时新竹桃园山区降下了40年来最大的雨量，石门水库成了泥浆坝，桃园人开始了连续18天无水可用的日子。帮帮忙，
给我们水好不好？我们现在都要把水赶快出起来，因为我又怕它停水。台湾有高达102座水库，而供应生活用水的35座水库，集水区面积高达5000平方公里，占全台1/7面积。但气候变迁使干季延长，暴雨增加，水库一座造价不菲，却因泥沙淤积，有效容量已比完工时减少约25%。目前的治理，其实也就是把淤积的泥沙挖除，形同杯水车薪，治标不治本。看到的问题是，我们头痛医头，但是我们的源头并没有找出来，源头可能是一个山坡地的崩塌，可能是谷粒经济作物的开花。如果从这样子来看的话，是不是我们应该从比较源头，这个源头可能已经10公里、20公里甚至更远的地方，我们去了解源头出了什么问题。满目疮痍的水源地诉说着台湾水库短命的答案，有开发就有崩塌，过度的人为开发加重了山林负荷，减少水库寿命，水土保持没做好，盖再多的水库也徒劳无功。哎，盖再多的水库啊，水库最后都变土库了哦。我们已经出现了最短命的30年就结束的这个水库，但是有没有可能其他的水库继续的跟进呢？那我们真的要好好的思考这个事情。来，我们现在来出问题了啊，记得把它写下来啊。来，一题两分，来，请出题。台湾主要水库的集水区面积占了台湾面积的多少？25%，对还是错？太多了啦！你不是走路走两步就掉水库里了？答案是1/7，来看解答。集水区面积高达5000平方公里，占全台1/7面积。好，我们再出下一题。造成台湾水库总有效容量减少25%的原因是？泥沙淤积。对还是错呢？答对了，看看有没有解答。是因泥沙淤积，有效容量已比完工时减少约25%。好，这个单元呢，恭喜加了2分啊、哦！还想再加分吗？想。有没有问题要问呢、啊？我想请问一下专家，那因为台湾的水库供给的量跟我们需要用的量就是有很大的不足，那台湾有会再盖水库吗？刚刚有问到说台湾的水库面积已经占台湾的面积的1/7了，所以剩下的其实第一个面积已经差不多用完了，第二个呢，盖水库你需要有一个好的地质条件，最好是宽广的这个流域面积，然后就一小小的出口，所以人只要堵一个地方就可以弄，台湾没有这条件。第三个呢，好一点的地址都已经弄完了。最后一个最重要的是生态保育。生态保育，目前的世界潮流是极力反对在盖水库的，所以呢，这个答案应该是否定的。谢谢你。但是我们到底要怎么样的有效运用了老天爷给我们这么多的水量？我觉得这个还要好好的想一想，这个问题算不算是一个好问题？不错。今天我们给几个重要的水库做了体检啊，大家都知道我们这个先天不良后天失调加上人为的因素，那么我们现在就来考考大家，水库知多少？水库知多少由主持人出题，要考考守护者们对于台湾水库的知识了解多少，四人一同举牌作答，答案正确且一致才能得分。好，来，我们来计时哈，来，请计时开始。第一题，供应台北市水源主要的水库是哪一个？请举牌，我们看看。哦，四个人答案有一致吗？有人不一样哦，答错了，正确的答案是翡翠水库。来，请我们专家做一点解答。台北市主要是翡翠水库，那新北市主要是石门水库。那翡翠水库在淤积状况非常的好，就是说它20年大约只淤了5%。好，我们再来看下一题。以浊水溪、大甲溪流域为主，中部地区最大的水库是哪一个？请举牌。他们的答案是错的，正解是
德基水库呢，主要是供应中部啊，特别是台中地区。它有一个特色，就是坝特别高，高达180，是世界上十大的高坝之一。再来问下一题，台湾淤积最严重的水库是哪一座？你们曾经觉得它很老的那一座，请举牌。好，答对了。阿公殿水库，也请专家解释一下。好，阿公殿水库呢，原本的设计库容量是2000多万立方公尺啊，目前已经淤积到了70%了，只剩摔跤用的泥坑了。对，已经不能再不使用，不是原来的目的了。对。哎，好，下一题，哪一座水库是南台湾最大的水库，供应有500万人口的用水呢？请举牌。哇。有人答错了耶，嗯，那就是哪一座呢？南台湾的话呢，最大的就是曾文水库，主要用在灌溉跟民生用水。嗯，对，它呢事实上是非常的大、哦。好，下一题，哪一座水库在2011年因为淤积而停止供水，导致灌溉地区的农地被迫休耕呢？请举牌。还是有人答错了，来，正确答案是，答案是白河水库。那白河水库呢，在2011年的时候就出现陆化的现象，淤积超过了60%，那目前已经停止供水，所以呢，在那年呢，那个灌溉区内的这些民众，特别是农民被迫休耕。哦，了解了。下一题，2004年艾丽台风曾经造成一座水库浊度超过标准，没有办法正常供水，连那附近的活鱼都卖得不好了，是哪一座水库呢？请举牌。我这个暗示很清楚吧？还有人答错，真的要气死我了！来，专家，请帮我们解说。2004年呢，艾丽台风会是造成石门水库严重的淤积，因为有太多的土沙跟这个漂流木啊，到水库里面是浊度增加，所以呢，连续18天都无法供应民生用水。在这个阶段呢，好，我们的队伍得到了1分。好，不要紧，我们接下来看看总分，各位有没有可能把我们今天蓝天白云呢，把它变出来呢？先来看你们的分数，好了，来，请看。一个灯，两个灯，三个灯，四个灯，五个灯，六个灯，七个灯，八个灯，九个灯，还可以再来一个，九个灯，哎呀，好遗憾呐、啊，就差一个灯啊，对不对？哎呀，好可惜。不过我想各位都已经非常尽力了啊、哦！今天的环保小精灵队在问答、影片、实作题得到7分，再加上主动发问的加分，总共得到了9个灯。很可惜无法将天色变为蓝天白云。你也想来守护地球吗？赶快来报名吧！来，请到这边来。好，我们要致赠您环保不满，也请我们的吴教授来帮我们颁证。记得把省下来的资源呢，不管是水电瓦斯呢，都能够存到这个铺满里面，然后未来致赠给有心永续做环保的家机构或者是一些团体啊、哦。当然今天还有另外一个惊喜，也就是说我们还要送给各位的是经典杂志1年份啊，在这里面有非常多呢精准而且呢优美的图案，也会告诉大家有更多环保的 tip 哦，有更多环保的新概念可以提供大家在身体力行的这个部分呢可以加分哦。好，我们也谢谢吴教授，谢谢您，谢谢朋友的收看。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呢，也可以组队来报名参加，像他们一样。如果你不懂这个专题，不要紧，我们起码可以把这样的一个意见，把这样的一些知识带回去，影响更多的人，让大家投入呢永续环保的行动。好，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一起和心协力救地球，拜拜。